近这名戴鸭舌帽的老翁在银行柜台前被警方包围，口里还不断说要汇钱帮助自己的朋友，自称是因为合伙关系进而认识他。对方表示为了支付装潢工程尾款要求帮忙，原警获报到场一听惊觉不单纯，连忙劝说这种来历不明的账户你要汇到里面去，让我朋友怎么可以相信他。日前在台北市中正区，这名80岁的林姓老翁到银行说要帮朋友汇工程款，要求把27万汇到指定账户，老翁不疑有他到银行要汇款，但行员马上察觉到他的眼神怪怪的，疑似遭到诈骗。警方到场处理查询后，发现他要汇的账户不止没有交易往来记录，就连账号跟户名也不同。而根据资料统计，台北市111年的诈骗数量高达4044件，不少民众的辛苦钱都因为诈骗落到诈骗集团的口袋，组诈却无法找到源头，就怕民众持续受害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